火啦！那怎么办？赶紧打电话。电话多少呀？119。好的。我是119吗？葫芦娃家里着火了，快点把救下来吧。好的，马上就到。怎么来的吊车？吊车救不了，赶紧换消防云梯车，快来救救我呀！葫芦娃不用担心，慢慢下来就行。谢谢你把我救下来。不用客气。我赶紧去找爷爷，爷爷很担心我。再见了，消防员。再见。